立法院开议至今已经一个多月了，先前却爆出立院合作厂商向新科立委福报装修费用的争议。院长韩国瑜上任之后也积极展现他改革的决心，他曾经有向立院职员说重话，指出每个单位的螺丝都一定要拴紧。就在今天下午，立院发布了最新的人事公告，立院总务处处长周杰调任参事，虽然还是站在处长一职，但拔关警告意味浓厚。出席张总新春晚宴，力提百工百业，立法院长韩国瑜特别提及治安打探也要做好，就是因为新国会才刚开议一个多月，就爆出立院的合作厂商疑似有福报装潢工程款弊端。韩院长甚至在日前新春团拜时向立法院职员说重话，每个单位螺丝一定要拴紧。立法院公布最新人事通报，总务处处长周杰调任参事，虽然仍暂代总务处处长一职，但拔关意味浓厚，就是因为不少新科立委和立院合作厂商装修办公室却得到不合理报价，不仅一张桌子要价50000，就连搬动家具10公尺也喊价破千，再加上常发生集锐事件的立院中心大楼电梯便列500万经费整修，还年年增加预算依旧修不好，传出韩院长为此二度说重话，有弊端一定处理，如今跟祭出调职令。长久以来，立法院有可能有长期有很多的这个需要改善的地方，我想这个就是我们在努力的地方。他是立法院的首长，所以立法院职员做的事情他都要负责，所以他做事明快，赶快处理是对他来说也是比较好的。韩院长整顿立院，蓝营立委大力相挺，只不过绿营立委也在喊话，院内还有很多问题都需要解决。在立法院里边，不是总务处这个问题要处理，性骚或者是有一些对我们言语上的骚扰或肢体上的骚扰，这才是我们进入到立法院，我们新科立委也蛮担忧的。新国会上工，全民高度检视，韩院长也积极作为，就怕能彻底改革国会风气。记者杨瑞达台北报道。